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8月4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为了让油管的算法更好地推荐我们的节目，请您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感谢大家的支持。好了，让我们来先看看本期的第一条新闻。美国的侨领最近接连出状况，不是被美国警方抓捕，就是在中国被判刑。美国知名华人企业家杰林集团董事会主席、美国华人华侨联合总会主席林建新8月2日晚间被发现死于法拉盛王子街的一处5楼公寓内。纽约市警109分局证实，在接到报案赶赴位于王子街的现场后，发现当事人林建新已经死亡。根据警方消息透露，林建新是用床单自杀身亡的。警方消息人士表示，林建新当时暂住在王子街36号商住楼的某个公寓单元，他与一个朋友住在不同的房间。林建新的太太因联系不到他，2日晚联系上住在隔壁房间的朋友，然后朋友敲林建新的房门，无人响应，便找来保安开门。开门后发现林建新在房间内处于上吊状态，是用床单上吊，已经死亡。据林建新的一名华人微信好友讲，林建新朋友圈最后一条消息是7月29日发出的，之后没有再更新。而之前他几乎每天都在朋友圈贴东西出来。林建新1971年8月出生于福州连江县，1995年来美，美国华人华侨联合总会创办人，敏富集团董事局主席兼总裁，美国华人工商业联合会主席，曾任中共广东省政协委员、广东省工商联常委、广东省福建商会执行会长、四川省中共海外交流协会副会长、江门福建商会会长。他在滨州、芝加哥等地开超市和从事房地产投资。新冠疫情刚刚爆发时，亦向武汉捐赠了大量防护用品。据微信公众号美国华讯8月3日说，林建新与朱丽叶等人筹办美国华人华侨联合总会，并在加州、德州、麻省、滨州、纽约等地发展分会，通过会员进行融资，在费城建立美国华人华侨博物馆。敏福集团、华尔街财富集团政治影响巨大。这篇微信公众号说，林建新近年在中国投资，与部分参与者发生矛盾纠纷。有知情人士说，其融资金额达到1000万美元，内部纠纷不断增加。8月1日晚，他跟几个参与者在纽约饭局上再次发生争执。他的搭档谢峰在8月1日晚到过他住的地方，但隔日无法联系。林建新还因在大陆涉嫌行贿被撤销广东省政协委员资格。大陆人民网2014年9月18日报道说，广东省政协委员、台山新富源集团董事局主席林建新因涉嫌行贿罪被依法逮捕，被撤销第11届广东省政协委员资格。知情者说，林建新曾有一段很长的时间回到中国大陆，在大陆还坐牢了，是保外就医后才回到美国的，近年才又见到他在美国活动。有人分析，林建新没有自杀的理由，他的去世非常离奇。美国司法部8月3日周四宣布了2名大陆华裔美国海军士兵因向中共出卖军事情报而被捕的细节。司法部的新闻稿说，在加利福尼亚州南部和中部地区的2起不同案件中，2名美国海军军人因向中共传输敏感军事信息而被捕。这些人被指控违反了他们为保护美国所做的承诺，为了中共政府的利益背叛了公众的信任。司法部负责国家安全事务的助理司法部长马修·奥尔森说，根据司法部公布的新闻稿，美国海军水手魏金超，又名帕特里克·魏，于8月2日周三因间谍指控而被捕。当时他刚刚抵达太平洋舰队母港圣地亚哥海军基地去工作，他因密谋向中共情报官员发送国防信息而被起诉。周四上午刚刚公布的起诉书说，卫士驻扎在圣地亚哥海军基地的美国艾塞克斯号2栖攻击舰上的现役水手，作为机械师助理，卫持有美国政府的安全许可，并且能接触到有关该军舰的武器推进和海水淡化系统等敏感国防信息。
埃塞克斯号两栖攻击舰类似于小型的航母，作为美国海军两栖战备和远程打击能力的基石，保障美军能够投射军力和维持存在。根据起诉书，2022年2月未开始与一名中共的情报官员沟通，该官员要求未提供有关美国埃塞克斯号和其他海军舰艇的信息。这名中共情报官员要求未向他传递有关美国海军舰艇及其系统的照片、视频和文件。两人约定通过删除之间的谈话记录和使用加密的通信方法来隐藏他们的通信。应这位中共情报官员的要求，从2022年3月至今，未发送了埃塞克斯号的照片和视频，披露了各种海军舰艇的位置，并描述了埃塞克斯号的防御性武器。为了换取这些信息，中共情报官员向被支付了数千美元。另外一名被指控向中共传递敏感军事信息的美国海军军人，是加利福尼亚州蒙特利公园26岁的海军士官赵文恒，又名托马斯赵。赵在被联邦大陪审团起诉后被捕，指控他收受贿赂，将敏感的美国军事信息传递给冒充海洋经济研究员的个人，但实际上这个人是中共的情报官员。起诉书说，从2021年8月开始，持续到至少2023年5月，赵据称向中国军官发送了美国在印太地区大规模军事演习的非公开和受控作战计划，其中详细说明了海军部队的调动、两栖登陆、海上行动和后勤支持的具体地点和时间。根据起诉书，这名中共情报官员自称是海洋经济研究人员，在搜集投资决策的信息。起诉书指称，为了换取赵提供的敏感信息，中共情报官员向赵支付了大约1.4万美元。据分析，如果罪名成立，赵将面临最高20年的监禁。司法部的新闻稿说，起诉书只是一项指控，所有被告在法庭上被证明有罪之前，均被推定为无罪。北京否认对这起间谍案知情。中共驻美大使馆发言人刘鹏宇在《华尔街日报》上撰文批评说，美国政府和媒体经常炒作与中国有关的所谓间谍案件，中方坚决反对美方无端重伤和抹黑中国。北京大水又有人开始发国难财了。河北涿州被洪水淹泡后，当地民众未获得官方有效救援。8月3日，涿州保定涞水县发出捐款公告，让大家捐款，遭到大陆网民痛骂。连涿州的民众也劝大家不要捐，因为捐款可能是官员敛财，到不了受灾百姓的手中。8月4日，河北涿州发布接受救灾捐赠方式的话题在大陆微博引起关注。涿州市防汛抗旱指挥部3日发布公告称，受强台风杜苏芮影响，涿州市遭受洪水且受灾严重，涿州市将接受救灾捐赠。该公告贴出工商银行涿州支行、农业银行涿州支行两个账号，并标注为涿州市民政局救灾捐款专户。同日，河北保定涞水县官方也发出捐赠倡议书。该倡议书称，7月29日以来，涞水县遭遇洪水，恳请社会各界积极捐款捐物等。两则捐款公告均称接受社会监督等等，但民众并不相信。我是不信能到灾民口袋里，这个钱有多少能到老百姓那里，谁来监管呢？救灾的都是民间自己组织的救援队，政府全程摆拍，事后收钱。平时发钱你不在，灾害要钱你第一。疫情期间的武汉红十字会、上海封城期间倾倒外地捐赠的物资，我们的记性没有那么差。我愿意捐，前提是物资和资金是确确实实用到灾民身上。不要捐，我是涿州本地人，请大家不要捐，再观望一下再说。现在捐款不知道到的是谁手里，也不知道有多少钱能真正到老百姓手里。物资都饱和了，都没下发到我们老百姓的手里。现在我们希望政府出解决办法，而不是不作为，就知道向外界伸手。此次洪灾北京泄洪，不少涿州民众反映未收到通知。涿州最深处的水位已达12米，洪水泛滥之后不见当地官员赶到一线救助。据报道，目前洪水滔天，涿州市委书记未见踪影。河北省委书记倪岳峰于8月1日所谓的检查抢险救灾工作，然而却皮鞋锃亮，大话空话连篇。有评论说，这是倪书记的一场公关秀，借着洪水上可以讨好北京，下可以糊弄牺牲老百姓。相反，民间救援队冲在前面，蓝天救援队、公羊救援队等150余支民间救援力量抵达涿州。一度还传出消息，一些外地民间救援队因为没有
当地的邀请函，只能原地待命。网上盛传，为了保卫北京与雄安，北京泄洪后涿州成了蓄洪区。北京市中共政治经济中心雄安新区建设是中共鼓吹的千年大计。与此同时，有消息传出涿州教职中心接受的各界捐赠的物资堆成山，但官方人员对救援人员说没有物资给灾民，还严禁公职人员将真相外传。有捐赠物资的网民爆料，自己把捐赠的物资送到一线灾民手中，随后带着另一位热心民众将1.5万元物资给灾民，却被涿州政府工作人员阻拦。没有办法，他只好把物资又送到教职中心，却发现那里有很多物资，一群中共官员拿着新的救生衣摆拍，还有一男一女两个领导嘻嘻哈哈举着矿泉水摆拍。据英国天空新闻网《每日电讯报》8月3日报道，一名乌克兰政客的妻子登上了乌版花花公子封面，惊艳全球。该女子于去年俄乌冲突爆发初期曾遭到刺杀，但最终幸存。报道还称，这也是乌克兰版花花公子自俄乌冲突爆发后首次再无印刷。报道介绍，这位乌克兰政客的妻子名为伊琳娜·比洛采尔科维基，是一名电视节目主持人和模特。在上述封面上，她身着一件金属比基尼，并用一只新型眼罩罩在失去的左眼上。该杂志报道中，伊琳娜还表示，我不再拥有漂亮的面孔，但我身体的其他部分依旧是美丽的。据报道称，去年2月26日，即俄乌冲突爆发第三天，比洛采尔科维兹和他的孩子在基辅遭遇枪击，他因此失去左眼，并接受了数轮的修复手术。报道称，这次袭击可能与他丈夫是基辅市长助理有关，也有可能是在乱战交火中被重伤。报道表示，从受伤起，他已成为乌克兰抵抗精神的象征。俄乌冲突仍在持续，战局愈演愈烈。据路透社上月援引印度尼西亚媒体报道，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称，俄乌冲突将持续下去，直到西方放弃主宰和击败俄罗斯的计划为止。美国众议院中国问题特别委员会在对北京的关系中扮演着非常吃重的角色。该委员会主席共和党众议员加拉格尔8月3日周四敦促拜登对美国对华投资采取更广泛的限制，特别是在可能损害美国国家安全的关键领域。路透社报道，加拉格尔希望拜登政府将流向中国的私人和公共市场投资纳入新的限制中，这是两党议员最新推动拜登敲定对美国在华投资的严格限制。加拉格尔表示，美国对华投资构成重大国家安全风险，使美国人面临重大和系统性金融风险，并使他们常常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成为侵犯人权的同谋。消息人士告诉路透社，拜登可能会在未来几周内对中共采取新的对外投资命令，将限制先进半导体、量子计算和人工智能等领域的某些投资。加拉格尔表示，因限制对与中国安全相关和对中共技术崛起至关重要的关键领域的投资，并确保美国资本不会支持正在进行的中国人民解放军建设，不会为中共侵犯人权或技术集权主义监视提供便利系统，或者加深我们在关键供应链中对中共的依赖。加拉格尔希望拜登的命令通过迫使中共公司满足与美国公司相同的尽职调查标准来保护股东权利，并确保这些投资限制是可预测的，并为投资者提供确定性，避免建立繁重的逐案筛选程序。他还希望拜登在实施新限制之前与盟友和合作伙伴进行磋商，并敦促他们对在华投资采取并行限制。上个月，美国参议院以压倒性多数通过了一项立法，要求对中共的一些境外投资进行通报。好了，以上是本期《问卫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留言，那让我们下期节目再会。